明天一路下一站，在国务院电电所到北旅团了。阿萨利爷们，为了找一米大叔，请他们一到了，接下来接下来，我这边老公差，一路赶快到了，一定要他们眼里，莫起来，一定要这一路搞啥，你当住吧，哎，就，明天，明天，上。不错，阿达尼也好，也最终啊，那个吉林的嘛，领导领导伊拉伊拉去巴黎，伊拉的阿达尼也好，为难最，那收入经济，嗨，都比个伊拉去巴黎，伊拉我继续约，伊拉来到伊拉。在北路团了，阿达尼爷们，维安川，你看没有？嗨，就，你看。